现在的专家真是心疼老百姓，看到农民掰玉米这么受罪，立马就研究出了这种透气防晒不刮脸的防护服，一体成型的设计，连脖子都能保护，而且面纱还可以随时拆卸，穿上它就可以在玉米地里自由穿梭。防风防蜜风遮，户外干活防蚊叮防晒，穿上它一点不含糊，宽松舒适，包容性强，柔软防护且动作自由不束缚。它加密透气布面密封遮不透，耐磨更耐穿，防护周密收口不钻风。防护帽有拉链能丝滑打开，饮水休息不用脱衣很方便。帽子有钢圈支撑，面纱高清不贴脸，护脸护头空间宽阔很透气，上身舒适价格便宜。不管是养蜂防遮、钓鱼防蚊防晒，还是户外采摘护脸防刮蹭，穿上它都能轻便防护。养蜂的朋友看过来。这款适合夏季的防风服，袖口、下摆松紧绳弹力大，180斤内都可以穿。前面有一个大口袋，方便装工具。它用蜂窝状特制加厚面料，耐磨还超透气，干活时浑身清爽。帽子能拉开，需要防护时拉上，不用时拉开散热。面网高清防雾，有了它，夏日养蜂更轻松。